给大家看一下我今天收到一个快递，快递员敲门的时候我一脸懵，快去伦敦读研了，所以最近就尽量没有从网上订东西，打算去伦敦的时候再订，所以今天收到这个时候就很惊讶。这是我一个现在住在爱尔兰的朋友送给我的礼物，一开始也没有想要给大家在镜头上展示的，但是后来呢我就觉得它的包裹太好笑了，所以给大家看一下。其实是一个很小的东西，包裹的呢也非常的朴实，然后看得清吗？它祝我早日暴富，哈哈，我看到这个时候笑惨了。我们现在一起看一看它里面包的是什么东西吧。这个好像只能拿剪刀剪了。可以，我可以啊，好了。首先呢是一个这种绒布袋子，里面装着的应该是首饰，然后他还送了我一个钥匙挂扣，之前他没有说过他要送我这个东西，还挺可爱的，粉色的，正好跟我今天的上衣是同色系，谢谢亲爱的，假如你在看我的视频的话。然后我们打开这个来看一眼吧。好紧啊。这么多。这是好喜欢。
这是看得清吗？这是一个奶茶的小挂坠儿，它现在有一个副业，就是它自己在做首饰，是那种high street 类型的首饰，不是 luxury brand。像我们这个年纪了嘛，大家都有一种非常严重的紧迫感，就是一定要有一个副业，不工作的时间也是可以进账的，这样会比较安心。所以我朋友在开副业啊，假如大家喜欢的话，我可以把微信公众号推给你们。他一共送给了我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哇，有一些是我知道他会送给我的，因为他的那个首饰店的公众号，是公众号吗？还是他的微信号啊？我也有加，当时他说我喜欢哪一个，他预留给我。我当时是挑了一件还是两件吧，就跟他说我蛮喜欢的。没想到他送给我这么多东西，先给大家看一下我自己挑的这个，就很喜欢啊！我觉得他手实在是太巧了，怎么做的？超级好看，这个 focus 能 focus 到吗？哎，超级好看，有没有？我觉得跟我很配。然后给大家看看另一个啊，也是我挑的，我就挑了这两个，剩下都是他送我的。哇塞，亲，你的成本回得来吗？看得清吗？对于那些因为怕痛而不敢去打耳洞的妹子，我劝你们一定要去打。我就是已经喜欢这些饰品很多年，就是因为怕痛，还有怕感染。因为我姐当时在国内打的时候，耳朵是有发炎的，亲眼见证了他们的这一些就是比较惨的经历，我就不一直不敢去打。但是其实，在英国这边打耳洞是挺安全的，是枪打的，在 Clarice 那个商场，我也没有发炎啊这些症状。其实打了当天去洗澡都是没完全没有关系的。然后我们再看看其他的吧，这个是胡萝卜的，非常的小巧，就很好看。橙色、红色现在都是我非常喜欢的颜色。这种类型的我还没有戴过，因为我很少有这种全银色、全白色的耳环吧。一般我都是要不金属系，要不然就是那种宝石的那种 statement。就也有可能不是宝石，就是石头，彩色的石头，这种我还没有试过，我觉得蛮好看的。还有一个就不是耳环了，但是也很可爱，这个好萌啊！最近超级喜欢萌萌的可爱的东西，假如大家感兴趣的话，我可以帮忙咨询一下，毕竟这么多年的朋友了，他还是很了解我的喜好的。现在要好好的把它们都收起来，祝大家早日都能实现这一个梦想。
好烫。